2021年10月6号星期三，上海早晨正在迎来全新的一天，各位假期愉快，我是张。国庆长假也算是接近尾声，阳光是热力不减，温度也是居高不下。那今天白天的天气呢，还是多云为主，还有分散性的短时阵雨。雨势大，对出行和游玩都影响明显，并且最高气温仍旧可到31度。爷爷好。妈妈多了一个值得骄傲的儿子，多了一个优秀的你。希望从今天开始啊，你们两个啊，心想事成，婚姻美满，前程似锦。我的宝贝儿又给我带回来一个。大胖儿子。对，真的非常骄傲的大胖儿子。嗯，然后我呢，我会祝福你们，就是我们夫妻，祝福你们小夫妻。妈妈啊。都怪这夜色撩人的疯狂，都怪这吉他弹得太凄凉。哦，我要唱这歌，在何方？眼看天亮，我要美丽的衣裳，为你对镜贴花黄。这夜色太紧张，时间太漫长，我的情郎。我在他乡望着月亮。